老公基础，呼噜声就不基础。我说姐妹们，你们嘴是真严啊！结婚后天天在家听拖拉机交响乐，难怪问起前天晚上睡得好不好，总是捏便秘的表情。合着不是睡得不好，是根本没睡着呀！想起举办的奇葩呼噜声大赛，简直是魔音贯耳，而且打呼噜还分门派，牛叫是更休闲，卡痰是更商务。还有正传式，睡着也来一段 B-box。断气式一定要配合吧唧嘴，威力更大。阶段式比较考验人的听力，对不起，晚上房间里不让装修。一旦一个寝室里大家都睡着了，直接就是百家争鸣，不下乡就能到花香里说丰年，进去挖成一片。咱就说，到底有没有办法能缓解一下？一个睡觉浅的小女孩真的醉了。